嗨，我天涯。现在我们面前放的是索尼家庭影院产品线中一款全新形态的产品 Trio。Trio 音译过来是三重奏的意思，顾名思义，它有3个部分组成，一款中置外加左右2个音箱，组成一整套发声系统。那这套产品的使用体验如何？与我之前常用的那款索尼回音壁 A9000 声音效果会有多大区别？以及客厅观影、打造家庭影院这类产品应该怎么选？这一视频通过对这套索尼 Trio 的使用体验来分享一些我的经验。Trio 的整体造型还是索尼一贯的设计语言，全黑的腔体，织物的材质，与 RS5 相比，上方多了一圈金属装饰环和索尼的 logo， 体积也相对更大一些，而更大的体积带来的是更高的硬件配置。顶部是80毫米的穹顶扬声器单元，让天空声道的声音密度更高。中部是20毫米高频单元，支持 Hi-Res 级4000赫兹回放，以及100毫米中低频单元，而且全部采用铝振膜，可以大幅度提高声音的亮感。而中置扬声器因为把左右拆分了出去，会比 A9000 短一些，但比 A9000 稍宽。内置2颗45毫米乘108毫米的跑道型中低频单元和1颗25毫米 Hi-Res 级的高频单元，实际表现如何？我们来安装体验一下。与 Trio 一同发布的还有 RS9 后环绕以及 SW9 低音炮，并且 Trio 可以接双低音炮，所以目前索尼家庭影院声学系统最旗舰的组合就是这套，简称 T999。且索尼的产品兼容性很强，比如这套 Trio 就可以与我之前用的 SW5 低音炮和 RS5 后环绕连接使用。我这里有张表，里面详细的展示了索尼目前在售音响产品的搭配使用情况。所以你会发现，索尼的音响产品有点像搭积木一样，相较于传统的家庭影院系统，它可以去根据你的预算一步一步去升级，可玩性还是很强的。关于 Trio 的连接与安装也非常简单，它的背面有一个硅胶垫，揭开后是一个挂壁孔，可以用膨胀螺丝将其贴墙安装，或者也可以像我一样直接把它放在支架上，只需连接一根电源线即可。而中置音箱包装里有座装和挂装的配件，我是采用座装，直接放在电视的正下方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挂装将其固定在墙上。它的背面除了电源线之外，还有一进一出2个 HDMI 2.1， 将支持1ARC 的 HDMI 接口连接电视，另一个接口连接 PS5， 保证游戏时的声音延迟最低。接下来只需用索尼的家庭影院 App Bravia Connect 按照指示操作，一步一步将其无线配对连接即可。Trio 的内部采用的是双无线天线设计，抗干扰性会更强，日常使用不会出现断连的问题，且加入了丢包补偿技术，也不会出现声音断断续续的情况。连接完成后，可以在 App 里去完成对 Trio 的所有设置与操作。如果你的电视也是索尼，可以用电视的遥控器去控制 Trio 的相关设置，并且搭配索尼电视还有一个 AI 语音增强 3.0 技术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可以将电影里的人物对话的声音单独分离出来，去提高语音的清晰度。对于观看一些人声对白较多、剧情类的电影，体验感会更好。因为我们每个人家里的环境不同，音箱安装的位置也不同，而这套系统相较于传统家庭影院来说，最大的优点就在于它不需要严格的布线和安装，也不需要专业的师傅去帮你调试矫正声音效果。它搭载了全新的360智能穹顶声场技术 3.0， 只需在手机上就能够一键矫正，把声场调节到最佳状态。而且 Trio 还贴心的给了一个外置麦克风，连接手机的 Type-C 口就能够识别到20赫兹超低频到40千赫兹的超高频，细致的分离直达声和反射声，相较于用手机自带的麦克风去矫正，优化的效果会更精准。所以调试完成后，我现在来录制一段 Trio 搭配 RS5 和 SW5 以及 A9000 搭配 RS5 和 SW5， 播放同一段电影画面，你可以来大概感受一下二者的声音区别。
通过录音的对比，我想你也能够直观地感受到二者的区别。其实实际的使用体验会更明显。如果你附近有索尼的线下体验店，建议你可以去线下亲自体验一下。Trio 在形态上，由于是3分的设计，相较于之前我常用的 A9000，Trio 对于超大屏观影的体验感会更好。特别是上到98寸以及以上的电视的宽度已经远远超过了回音壁，所以 A9000 左右两边的声音量感会比较弱。而且因为我家是复式，挑高是一般客厅的2倍，所以 A9000 整体声音的包裹感，在我家这种极限的环境下，相较于 Trio 就会差点意思。Trio 无论是声场表现还是声音密度都会更好一些。之前 A9000 我用了大半年，实话说对于它的表现已经非常满足了，但换上 Trio 之后，又让我感受到了什么是贵有贵的道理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如果你家里用的是超大屏，那 Trio 的使用体验效果确实会比单条形回音壁要好很多，声音的方位会更清晰，观影的沉浸感也会更强。而相较于传统的家庭影院，它的安装和调试也会更简单，不需要额外去改变你的听音环境，也没有复杂的布线。如果你没有非常充足的预算，且不想花时间花精力去研究改造一整个房间来单独作为影音室，但又想满足客厅观影时带来影院级的声音体验，那目前来看 Trio 确实找不到能够与之匹敌的对手。但如果你的家里的电视不是很大， A9000 的效果也足够震撼了，且安装和调试也会更简单。但用完 Trio 之后，我还是挺馋那套 T999 的组合套装的，后面如果有机会我再来和各位分享。不得不说，索尼影音系统积木式的设计是真的绝，会一步步诱导我产生去升级的冲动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攒钱去了。关于索尼的 Trio 你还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也会尽力回复你。我是天涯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